世界卫生大会 （WHO） 伫要举办，咱台湾今年又搁无收到邀请。中国外交部昨夜直接表明讲，因无同意台湾参加 WHO。今仔日咱的卫福部甲外交部是出面来回应，除了咱的组团做行动团去日内瓦争取参与，嘛准备要召开国际记者会，呼吁各国爱支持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来参加 WHO。 华口河表示，台湾连接世界，也融合晶片的英文单字 chip， 强调台湾的高科技实力。第78届世界卫生大会 （WHO） 将会伫5月19到27日伫咧瑞士日内瓦进行。台湾代表团也推送相关规划参加，伫行程也开商部长记者会。本部迄今已经尚未收到邀请函，但我们不会放弃，将持续与外交部一起努力到最后一刻。健康是基本人权、普世价值。台湾在医疗防疫方面是世界优等生，不应该被拒于教室外面。那晶片大家都知道，那现在在 AI 的时代啊，我们透过这些数位科技啊，可以来提升我们就是医疗的可进性。外交部甲卫福部强调，台湾愿意分享大型防疫、健保制度，也有智慧医疗等议题，也按算伫咧日内瓦开国际记者会，经由世界媒体记者呼吁更加侪国家甲医疗团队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参加 WHO， 并且完整参加 WHO 所有会议、活动甲机制，包括 WHO 大流行病协定。也讲到美国方面伫咧退出世界卫生组织进程，有加大力量对台湾发声。不过最近台湾甲南非政府就驻代表处签刷所在问题，搁再出现争议。南非外交部官网擅改我们的一些名称，我们已经训令驻南非代表处进行交涉。外交部表示，因为中国的压力，和南非政府台面下有真侪小动作，不过双方的主处拢有签相关合约，台湾未承认相关改变，会继续交涉沟通协商，确保代表处会当正常运作。公司新闻采访报道。